长得也差不多，但价格却相差3倍多，区别到底在哪？如果你也在纠结啊，那么这个视频算是看对了。大家好，我是菠萝，今天我就会从各个方面全面对比大疆新出的入门级麦克风 DJI Mac Mini 2代，以及他们的旗舰款 DJI Mac 3，帮助你分析究竟哪款更适合你，避免花冤枉钱。这视频我会同时使用这2款麦克风来录制，在过程中呢会不定时的切换音源，让大家能够更直观的听出差别。我呢会在画面的右下角标注当前使用的麦克风名称。咱们先来看看外观Mac Mini 2呢有2种带充电盒的套装，一种是适合手机使用的，包含一个麦克风跟一个 C 口接收器，可以直接插在手机上使用。另一款呢是跟 Mac 3一样的相机接收器加双麦克风充电盒，也就是全能套装。这个跟 Mac 3的充电盒在外观上几乎是一模一样，衬的这个手机版的小小的就很可爱放一块儿，他们就像一家3口一样。2种套装呢都可以把日常拍摄需要的配件完整收进去，像连接线、磁吸模块、防风罩这些出门基本都不用担心少带或者丢东西。这一点呢还是挺方便的，也是 Mini 2代对于1代的一个升级点之一。上一代呢是无法把这些全都塞到充电盒中的。这里很有意思的一点是，你会发现 Mini 2的全能套装还有 Mac 3的充电盒里其实都还带了一个模块化的 USB-C 接头，也就是说呢，这个相机接收器本身其实也是可以连接手机的，当然用起来呢体积会比手机专用的那个接收器大不少，所以如果你主要是用手机拍摄，那么 Mini 2的手机套装会更加方便一些。但如果你手机和相机都会用，那全能套装的兼容性就会更高。再来看麦克风本体 ，Mac Mini 2跟 Mac 3呢，在体积跟重量上其实都已经做得很小了。Mini 2是15克 ，Mac 3则为16克。即使磁吸在普通的短袖 T 恤上也不会让衣领有下坠感。那么对于较厚的外套之类的，如果磁吸吸不住的话，也可以使用背夹的方式，就很稳了。造型上 ，Mini 2相比起前代的纯黑色，改为了浅色半透明设计，整体更偏时尚，而且还支持更换磁吸面板。其中全能套装呢提供了10个不同的颜色与造型。我感觉大疆这回呢是想把 Mini 2在作为麦克风的同时，也添加一点视频属性。如果是拍 Vlog 或者单纯记录生活的话，那还挺有意思的。而 Mac 3这边呢，则为深色半透明设计，看起来更加低调，更偏工具属性。不过这个 logo 是白的，确实还是比较显眼。说实话，如果是比较正式的拍摄，不方便露 logo 的话，可以拿这个黑胶带把它盖住。接下来是接收器方面这里2款的差别就比较明显了。Mini 2呢，主要是通过按键和波轮来操作，主要就是调音量增益从负12到正12，一共是5档。然后其他的像降噪档位音色预设这些，则需要通过手机上的 DJI Mimo App 来调。而 Mac 3这边呢，直接是给了一块 OLED 的屏幕，基本所有的设置呢都可以在接收器上直接完成。如果你在拍摄时呢需要经常就是临时调整参数，那么 Mac 3用起来呢就会更灵活一些。双方面这2款其实大差不差，并且带上充电盒也都是48个小时的总续航。接下来呢就是麦克风评测中最关键的部分，音频表现能力。我们先从最基础的录制方式说起Mac Mini 2代呢跟1代一样，它本身是没有内录功能的，所以你平时用的时候呢，一般是通过接收器接到相机或者手机上来录制。大多数的相机呢，它录出来其实是16比特的音频，而如果你是用大疆自家的 Osmo 系列相机像这个 Nano Action Pocket 等等则是可以直连录制24比特的。另外也有部分相机呢，通过热靴转接器也可以实现24比特。同时呢，它也支持用蓝牙直连手机不过码率会比较低我就不太建议大家作为主力使用。如果你主要是用手机拍呢，我还是更加推荐搭配这个专门的手机接收器。再看 Mac 3它除了常规的接收器录制也支持机内录音，最高呢可以支持32比特的浮点内录，无论是声音细节还是动态范围都是指数级的提升，后期空间非常的大。这一点呢也是2款麦克风差异最大的地方。当然对于很多主要是录制人声的创作者来说比如说我是吧，因为录制人声呢确实这个动态范围不需要太高，所以这个区别可能听上去不是特别的明显。所以接下来呢，我会再准备一段大提琴的实录给大家听一下，就是在录制乐器时16比特与32比特浮点的音质区别。
OK， 接下来啊，再来说说爆音这个令人头痛的问题，就是当音量过大呢，超过麦克风承受范围后啊，这样刺耳的声音。Mac 3呢，因为有32比的浮点内录，它的原声动态范围就已经非常大了，基本上是很难录到爆音。即使声音过大呢，大多数时候啊，也可以在后期拉回来。另外，对于不想后期的朋友啊，它也提供了2个功能，就是自动限幅跟动态增益控制。其中后者呢，是可以把人声尽量控制在一个比较稳定的响度啊，就不会忽大忽小。比如像我这样啊，一会儿声音小，一会儿声音又大，开了这个功能呢，它就会保持啊，就是在一个比较平均的响度上啊，不会就是突然变小再变大吓到别人。Mini 2这边呢，虽然没有32比特内录啊，但同样也有自动限幅功能，在日常使用中呢，也依旧可以有效的避免炸麦。降噪方面，2款都支持2档的主动降噪。这里我先给大家拍一个关闭降噪效果的参考。现在这档呢是我用手机的内置麦克风录制的，大家可以感受一下，就是这个商场的环境有多么的吵。现在我切换到了 Mac Mini 2，依旧是同一个场景关闭降噪的效果。那么现在我切换到了 Mac 3，依旧是这个场景下关闭降噪的效果。OK， 接下来是打开降噪后的效果对比。现在呢是 Mac Mini 2打开弱档降噪的效果，现在是 Mac 3打开弱档降噪的效果，现在是 Mac Mini 2打开强档降噪的效果，现在是 Mac 3打开强档降噪的效果。大家觉得哪款的表现更好呢？另外呢 ，Mac 3在内录的时候还可以同时保存一份带降噪的音频跟一份原始音频。如果你觉得就是默认的降噪效果处理的不够理想啊，比如说把环境音压的太多，或者这个人声有略微失真之类情况，就可以用这份原始的音频来手动进行降噪处理，灵活性呢会更高一些。最后啊，两者也都有3种音色预设，分别是常规档、明亮档以及饱满档，分别对应的是无处理音频、增强高音部分以及增强低音部分。这也是 Mac Mini 2代呢对于1代的另一个升级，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音色呢选择合适的预设。对于很多视频新手来说啊，可以减少很多在后期处理音频的需要。然后接下来呢，我们来看看收音距离啊。2款官方给的数据呢都是最远400米。我去年在做 Mac 3评测的时候也做过实际测试，在无遮挡的环境下啊，就是50米左右的距离是完全没有问题的，再远也就可用啊。但实际拍摄中真的很少会需要这么远，所以我就没有再去测它的极限了。这里顺便说一下，就是 Mac 3本身是支持内录加时间码的，所以就算真的遇到信号问题，也依旧有内录作为双保险。而 Mini 2呢，我则推荐尽量还是控制在100米以内的拍摄，不要太过于追求极限。不过相比距离啊，更重要的其实是抗干扰能力，这也是这2款呢在稳定性上的主要差别。Mini 2这边呢用的是 2.4G 赫兹无线传输，在大多数情况下，比如说是 Vlog、室内拍摄或者个人创作，其实都已经完全够用了。而 Mac 3呢，则是 2.4G 赫兹加5G 赫兹的双频段，可以根据现场环境呢自动去切换更干净的信道。如果你是在一些设备比较多、信号比较复杂的环境，比如说参加发布会啊、会议或者大型活动这些，Mac 3呢会更稳一些。这里呢我使用了微波炉来模拟一个干扰环境，因为微波炉它的工作频段呢也在 2.4G 赫兹附近，同时它的功率非常高啊，像这一台呢它是1200瓦，所以呢可以作为一个较强的干扰源。OK， 那么我们现在已经开启了微波炉了，我现在是带着 Mac Mini 2在录制，就站在它的旁边，大家可以听一下，就是这个信号有没有受到影响，人声有没有失真的现象。好，我们现在切换到了 Mac 3，同样是站在微波炉旁边，在开启的情况下，大家可以感受一下它有没有断音或者其他信号受到影响的情况。不出意外的话，这2款在这个情况下的表现应该都是非常稳的。OK， 最后总结一下，如果你主要是用手机拍，那其实不用太纠结啊。Mac Mini 2的手机套装基本上就是性价比最高的选择，插上就能用啊，简单直接啊，几乎是零学习成本。而如果你平时主要用的是像 Osmo Pocket Nano 或者 Action 这类大疆的相机设备，那甚至可以只买 Mini 2的单麦版本，省掉接收器的钱。再如果你是刚开始做视频，预算还没有那么高，还在这个前期的准备阶段，平时呢就是1到2个人出镜啊，主要拍的是 Vlog、探店或者像我一样的评测类视频，那 Mini 2的相机套装啊，基本就可以覆盖大多数的需求。这里顺便也提一下，因为 Mini 2对于1代来说的主要升级是在外观、充电和收纳以及音色预设上，所以如果你对于这3点的需求不高，又能够找到折扣较好的 Mini 1代套装的话，其实也是一个很具性价比的选择。但如果你的拍摄呢符合以下的任何一项，
一需要多人收音或者多机位拍摄，同时要用到2到4支麦克风。2经常会在发布会、会议现场等干扰比较复杂的环境。3在拍摄时无法复拍，需要一遍过的高稳定性。以及4是有一套完整的后期流程，需要尽可能高的码率与动态范围。那么 Mac 3呢，则是更好的选择。OK， 今天的视频内容差不多就到这里了。如果你喜欢这期视频，别忘了点赞、收藏、转发以及点一个关注。我是波洛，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